我们请吴浩哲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很难评哎，其实头蛮大的，因为其实三位唱的真的都很不错，尤其挑这么难度这么高的歌哦。其实以我们是专业的歌手来讲，唱了这么久，其实不太会去挑这样的歌来唱，所以我觉得蛮佩服今天挑的三位挑的这些歌，其实难度都很高哦。这个村长，老师好。这首歌我觉得我听到你唱一开口的感觉，我就觉得你把你的整个灵魂都唱进去了。我觉得就是人生的历练到一个阶段之后，会才会有这样的一个感动，对一个一件事情一首歌的感动，我觉得你今天唱得非常的好。但是因为你是全身的投入，然后全身基本上是蛮紧绷的哦，所以你在于小地方啊，我们必须要讲一些比较专业的小地方，就是比方说你音准跟拍子上，你可能会是因为，全身都很投入在里面的时候，所以有一点点小小的部分会比较稍微有点小失准，再把注意力稍微注意一点点在于拍子跟音准上面，我觉得就很完整，很完整。好，谢谢老师。请阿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我说村长，你现在还是村长吗？是。哦，好，我因为我很好奇，67岁还可以当村长。你真的看起来很年轻呢，啊，你知道你最年轻的地方在哪里吗？到了这个年纪哦，感情还那么投入，真难得。真的，我觉得你听你唱歌哦，我甚至觉得你在唱到第二段的时候，我都好期待你把那个领带拉开来唱，就是你投入到让我觉得说，哇，你唤醒我的青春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今天这首歌就是唱歌一个很重要的境界。就是忘我，啊，真的有做到。